看到了。我们来到了苏埃基罗号的尾部，我们要停在海底喂鱼。当鱼游到窗口时，这将是个非常好的摄影机会。过一会儿，我们要将船身变换位置，使您继续可以看到船的残骸和美丽的热带雨景。身上有黑白垂直条纹的鱼是剑口鱼，个子大灰颜色并有黄色眼睛的鱼是红鲷鱼。这里的当地人称它们为愿鱼，因为它们身上有毒，如果你吃了一条的话，就会走上沉淀的路上。